光遇好东西藏得这么严实，坚持不卸礼盒又开始免费获取了。在大神里打开采染剂灵感手里，点击查看你的季节报告。好家伙，光是参与染色的光仔就有700多万，到底是谁在说光遇冷门啊？老头整个季节只收集了不到100根染色蜡烛，最喜欢的颜色果然是白色。全光遇染色最多的物品是这件季节斗篷，大家都染的什么物品呢？最后生成报告并添加话题，分享季节报告和原创季节感悟作品，就可以参与光遇周边抽奖哦，名额超级多，趁现在人少，抓紧参与吧！